虎条寿司的做法。虎条是一种能够当饭的食品，不是药，不是保健品，是一种杂粮作物。虎条中含有大量的生物类黄酮芦丁，有清热解毒、活血化瘀、改善微循环、软化血管等作用，有降血脂和血压、血糖的效果。双引号，大米适量，虎条适量，黄瓜适量，海苔适量，火腿适量，胡萝卜适量，香米适量，沙拉酱适量，醋适量，糖适量，芝麻适量，盐适量。依大米和虎条香米淘洗，按比例1:4混合，加入适量水，放入电饭煲蒸熟，蒸熟后盛出放置温热备用。二盐、糖、虎条、醋，按照比例1:3:6混合调匀，盐和糖均化开，汤汁备用。三黄瓜、胡萝卜洗净切条，火腿切条，大小1厘米左右备用。四调好的醋汁倒入米中，搅拌均匀。五卷帘上放整片海苔，把调好的米平铺放在海苔上，切条的黄瓜、胡萝卜、火腿依次排好放在米的一端，把卷帘连同食材一起卷成桶状，尽量卷紧，放置10分钟定型。六取出海苔卷，将海苔卷切成段，切的时候刀上蘸少许醋汁防黏，撒少量黑白芝麻，蘸上沙拉酱，美味健康的海苔虎条寿司就完成啦。小窍门，寿司卷中间的蔬菜可以按照个人口味调整，还可加入肉松、金枪鱼、鸡蛋饼等，沙拉酱也可依据个人口味换成千岛酱、番茄酱等。